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高效办公，从新手到高手之 Excel 篇。我们现在这个表格当中呢，是一个代理商名称的清单。现在我们需要针对每一个代理商增加对应的销售额、进货量、折扣等等信息。这就相应的需要在每一个代理商的下面呢，添加四个空行。当然，我们可以手动的选正单元格，然后点击右键选择插入。这样做呢，非常的费时费力。这里我们可以借助排序这个小技巧，来帮我们快速的插入空行。我们来演示一下。我相信前面如果已经认真学习过课程的同学呢，对这个技巧应该不陌生。首先我们选择这些编号，然后在编号的最下方呢粘贴这些编号，然后再对这一列进行排序。这样我们相同的编号呢就被排到了一起，它右侧对应的空行呢也被排上来，这样就快速形成了插入空行的效果。但是现在呢，我们需要插入四个空行，那么我们就要像这样反复的粘贴四次编号，显得略微有那么一点笨拙。这里我再教大家一个新的方法，还是这个表格。现在我们需要添加四个空行，所以我们把第二个编号呢改一下，改成第一个编号加四，也就是五。然后我们选择这两个单元格向下填充，这样我们就得到了一个间隔为四的连续的编号。最后我们选择这一个最后的编号，然后在开始选项卡中点击填充，选择序列。填充方向呢，我们选择为列，步长我们选择负一，终止值为一，然后点击确定。这样呢，我们就从65开始倒序的获得了一个从65到1的这样一个序列。然后我们针对这一列同样进行排序，升序排序。这样你会发现，我们填充过之后的这些编号呢就被排上来了，因为我们的间隔是四，所以说有四个空行被连续的添加到了每一个代理商名称的中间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再针对每一个代理商名称进行一个合并，然后使用格式刷来刷取它相同的格式。最后我们在右侧添加相应的销售量、折扣等信息就可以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节课程的内容。这里是帮你解决燃眉之急的 Excel 小技巧，咱们下节课再见。